这店家是不敌疫情宣布停业，但是有些店家脑筋动得非常快，逆向操作，像是高雄这家店主打用不到两张千元钞票就可以享受到高档的和牛吃到饱，吸引不少顾客上门用餐。大片和牛下烤盘滋滋作响，粉嫩油花平均分散计时几秒时间，精准拿捏气氛，熟度入口即化。这来自日本和牛，想吃再续，完全不用怕吃垮荷包。一口下去，接着一口，完全停不下来。不止和牛吃到饱，海鲜、蔬食、甜点同样任你吃。都喜欢的，鱼板筋加牛肉蛮好吃的，划算 ，CP值也蛮高的。位在高雄这家吃到饱烧烤店，按照四种等级让民众做用餐选择，最高不用2000元，最低甚至不用千元钞票就能享受。另外爱吃锅的民众再加99元，直接升级火烤双享。那有别于过去传统吃到饱餐厅，就是讲求就是比较低成本食材，那我们是主打高成本食材的一个餐厅。疫情之下，业者逆向操作，主打高档食材，平价享受，吸引顾客。另外，这间烧烤店同样出奇招。店内装潢走复古餐酒馆风格，餐具、桌椅都很讲究，食材一样很高档，紧紧抓住客人的胃。疫情的时间，我们有做一些比较高单价跟中单价的餐盒，符合不出门吃饭的民众。推出精致便当，厂商及民众同样很买单，不只可以按照等级自由选择价位，另外也不用担心内用风险。业者寄出美食攻略，力抗疫情，要虏获顾客芳心。记者高雄综合报道。